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一姐频道。又到了 Costco 每周特价商品详情介绍的时间。本周店内清仓的好物挺多，高性价比的热门打折商品也不少。一款行车记录仪，配备 4K 前置摄像头和 1080P 车内摄像头，并搭载先进的 AI 驾驶辅助功能，能够随着驾驶时间的增加自动学习并提高精度。碰撞时能自动锁定视频，还具备夜间停车监控功能。原价 129.99， 目前清仓特价 99.97。 Oral-B 电动牙刷，黑白两件装，配有可视化的压力传感器，5种刷牙模式，能去除6倍以上的牙菌斑，还能通过蓝牙与手机连接。原价 169.99， 目前优惠40元，折后 129.99， 有效期至5月10号。Oral-B 的电动牙刷头本周也有优惠，一组10支，采用圆形结构，专门的 X 型刷毛设计能包围每颗牙齿，从而提供卓越的清洁效果。原价 59.99， 目前优惠12元，折后 47.99， 有效期至5月10号。Mio 的一款手持式无绳吸尘器，配备一个全尺寸多功能电动地板刷头，可根据检测到的地面类型自动调节吸力，高效电机可为各种地面提供强劲吸力。另配有多种刷头，可用于清理沙发、柜子台面、汽车座椅等。原价 849.99， 目前清仓特价 339.97。 一款蒸汽电熨斗，功率1800瓦，可快速加热，强大的蒸汽增压功能可消除衣服、床单上的顽固皱纹，还带有自动关闭功能，可让您完全放心的熨烫。原价 49.99， 目前优惠10元，折后 39.99， 有效期至5月3日。Sultan 触控式吐司机，配备明亮直观的触控显示屏，让早餐准备变得更加轻松便捷。4个宽大的烤槽，可同时轻松容纳多种面包，预设6种从浅色到深色的烘烤程序，让您随心定制，每次都能烤出完美的吐司。原价 49.99， 目前优惠10元，折后 39.99， 有效期至5月10日。NutriBullet 搅拌机套装，配备1200瓦的强劲电机，有自动搅拌和手动脉冲2种模式，可制作冰沙、奶昔、蘸酱和沙拉酱等。配有900毫升和790毫升2款搅拌杯，还配备了2个外带杯盖，搅拌杯直接变成饮料杯。原价 99.99， 目前优惠20元，折后 79.99， 有效期至5月3日。这款滚动收纳推车配有3层抽屉和仿木纹台面，长宽高尺寸大约是 57×45×76厘米，抽屉采用钢制网格材质，结实而耐用，脚轮可360度旋转，方便移动。原价 64.99， 目前清仓特价 49.97。 Wiser 智能电子门锁和门把手套装，可提供便捷的无钥匙进入功能。密码锁可自定义25个用户密码，5个一次性密码和1个编程密码，方便您随时编辑或删除用户密码，让进出更安全、更轻松。还能像传统门锁那样使用钥匙。原价 179.99， 目前优惠40元，折后 139.99， 有效期至5月3日。这是一款便携式汽车电池应急启动器，可快速启动大多数12伏的汽车电池，排量6升的汽油发动机和3升的柴油发动机皆可适用。此外，它还是一个移动电源，配有 USB-A 和 USB-C 端口，目前清仓特价 49.97。 新鲜的无骨羊腿肉，产自澳大利亚，品质很棒，直接炖着吃、烤着吃、炒菜、包饺子、做羊肉烤串都很棒。原价 21.99 每千克，目前每包优惠5元，喜欢吃羊肉的朋友可以适当囤一些。Thermacare 热敷护腰贴6片装，能有效舒缓和放松紧张的背部肌肉，提供长达16个小时的疼痛缓解，同时促进自然疗愈和肌肉恢复。原价 14.99， 目前每盒优惠3元，折后 11.99， 有效期至5月10号。好啦，本期的 Costco 特价商品就介绍到这里，谢谢您的收看。喜欢我视频的朋友，请点击订阅并打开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看到我的及时更新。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